现在肺炎就跟流感一样，越来越常见。打造身体的铜墙铁壁，免疫力的强化，其实也可以用保健品来辅助哦。1分钟告诉你要怎么保护自己，快把这支影片点赞还有收藏起来。第一个成分百里香，不是七里香哦，它可以减少我们咳嗽还有化痰的效果。根据研究，它可以减缓70%咳嗽的状况。像大家其实不喜欢吃药，有一个保健品叫紫锥花，它可以有效缩短我们的病程，强化免疫力。病程7天，如果有补充紫锥花，强化免疫力，病程可以缩短到只有3天4天，减少药物的使用。第3个成分是接骨木，接骨木里面有接骨木酶，还有接骨木花，它的效果是它可以减少肠胃病毒的附着。大家不知道有没有这个经验？感冒的时候一直拉肚子，那它可以减缓你这种肠道病毒附着，还有拉肚子持续久泻不愈的状况。或是小朋友常常一个人肠病毒啊，全班都肠病毒，它也可以预防这个全班性这个群体的感染。像是刚刚讲到的紫锥花、接骨木、百里香，其实都有市售的一些保健品可以来补充。最重要的是都要咨询过专业医师哦。把这支影片分享给有需要的人，正想告诉你，我们下次见。